天下所有形形色色的事物，你是万有的上主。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阿们。愿天父的慈爱、基督的圣宠、圣神的恩赐与你们同在。愿你们的心灵同在。大家早安，全部早安。在今天的读经一，我们将听到保禄写信给加拉的人。那他写信的，他应该是教训加拉的人，因为他们已经接受了他所传给他们的福音，不过后来有其他的人来左右他们的信仰，他们就放弃了他们之前所领受的福音，所以保禄就要提醒他们要坚守他们所领受的福音。那这个福音是来自耶稣基督的福音，这个消息我们可能在走这条路有很多很多的事情来左右我们，我们应该是像保禄所说的要坚守我们的信仰。现在我们大家认罪，准备我们的心参加今天早上的圣道礼仪。我向全能的天主和各位教友承认我私言行为上的过失，我的重罪，为此恳请终身童贞圣母玛利亚、天使圣人和你们各位教友为我祈求上主我们的天主。愿全能的天主垂怜我们，赦免我们的罪，使我们得到永生。阿们。上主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基督求你垂怜，基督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请大家祈祷。全能永生的天主，你以无限慈爱恩待我们，远超过我们的功德和期望，求你广施仁慈怜悯，赦免那使我们内心不安的罪恶，赏赐我们在哀悼中所不敢祈求的恩惠。以上所求是靠你的子，我们的主天主耶稣基督，他和你及圣神永生永望。阿们。攻读圣保禄宗徒致加拉达人书。弟兄们，我真惊奇，你们竟这么快就离开了那借着基督的恩宠召叫你们的天主，而归向了别的福音。其实那并不是另一个福音，只是一些扰乱你们的人企图改变基督的福音。但是无论谁，即使是我们或是从天上降下的一位天使，如果给你们宣讲的和我们给你们宣讲的福音不同，就该受诅咒。我们以前说过，现在我要再说一次，如果有人给你们宣讲的福音和你们所接受的不同，他就该受诅咒。我现在要讨人的欢心，还是讨天主的欢心呢？难道我是想取悦于人吗？如果我还想取悦于人，就不是基督的仆人了。弟兄们，我告诉你们，我所宣讲的福音并不是人想出来的，因为这福音不是我从人得到的，也不是人教导我的，而是借着耶稣基督的启示得来的。上主的圣言。感谢天主。他永远怀念自己的盟约，
他永远怀念自己的盟约。在义人的集会和团聚中，我必须全心赞颂上主。上主的话功确实伟大，凡喜爱他的必须探查。他永远怀念自己的盟约。他的作为真诚公平，他的戒规永不变更，万世万代永远确定，是按照真理和公正而构成。他永远怀念自己的盟约。他迅速救赎了他的百姓，他订立了永久的誓盟，他的名号神圣而可畏。愿上主受光荣，直到永世。他永远怀念自己的盟约。赞美主，赞美主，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赞美主，赞美主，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说，我给你们一条新命令，你们该彼此相爱，如同我爱了你们一样。赞美主，赞美主，阿门。愿主与你们同在，愿你的心灵同在。恭读圣路加福音。主愿光荣归于你。那时候，一个经语法学的人起来试探耶稣说，老师，我该做什么才能获得永生呢？耶稣对他说，法律上记载的是什么？你是怎样读的呢？他答说，你要尽心尽情尽力尽意爱上主你的天主，并且爱邻人如爱自己。耶稣向他说，你答得对，你这样做就必得永生。但是那人愿意显示自己有理，就对耶稣说，谁是我的邻人呢？耶稣答说，有一个人从耶路撒冷下来到耶利哥去，遇到了强盗，他们夺去他的衣服，把他打得半死半活，留下他就走了。恰巧有一个司机路过那里，却只有看了看他，便从旁边走过去了。又有一个勒位人也是一样，他到了那里看了看，也从旁边走过去了。但是有一个撒玛利亚人路过他那里，看见了就动了怜悯的心，立刻上前，在他的伤处倒上油和酒，包扎好了，又扶他骑上自己的牲口，把他带到客店里，小心照料他。第二天，他拿出两个银币，交给店主说，请你小心看护他，不论额外花费多少，等我回来的时候必要还给你。你认为这三个人当中谁是那个遇到强盗者的邻人呢？他答说，是怜悯他的那个人。耶稣就对他说，
对了，你也照样去做吧。上主的圣言。基督，我们赞美你。大家平安。神父平安。我们去朝圣的，我们可以回顾一下，我们到那个耶利哥，那耶利哥是怎么样的地方？耶利哥是海拔地下是全世界是最低的一个地方，那死海也是在那附近，大概在海拔下大概300左右吧。那耶路撒冷是在海拔上800多，那距离从耶利哥到耶路撒冷就是很近，所以我们就可以想象，可以想一想，从耶利哥要到耶路撒冷，从海拔下多少的，要到海拔上800多的那个这么近的距离，就是一个爬坡了。现在如果我们去，我们坐车，有非常非常好的路，就很快从耶利哥到耶路撒冷。但是我们有一次，我们的导游就说，我们今天我们要走旧的路，要走旧的路，所以一个小小的路，我们的车子就是这样的，要往了，我们看的，因为都是山，那往这些的山，有的时候就是非常非常大的一个转弯。那我们想想，那时候耶稣时代，2000年前的状况，这个地方是最可怕的地方，是有很多很多的那个学者，很多很多的历史学家，他们所描述这个从耶利哥到耶路撒冷这个路段是在以色列是最危险的地方，因为他们有一个大转弯，就在那边没有人住，是沙漠，在一个转弯的地方，可能在哪里就是有这些的强盗，他们是藏身在哪里，有很多很多人就是在这个路段会遇难。所以当耶稣讲今天我们所听到的这个比喻的时候，这个就是讲实际会发生在这个路段上面。好，那耶稣讲这个之前，他回答一个法学士，那法学士来到耶稣跟前，是为了要试探他，说我该做什么才得永生。法学士他应该是懂得法律，那这些的法律就是告诉他们要这么过他们生活。那很奇怪的，他就来到耶稣跟前问耶稣我应该做什么。所以耶稣就很自然的，他们本来是要试探耶稣，那耶稣把这个把他所献的他所摆设的那个献祭丢给他。那法律告诉我们什么呢？你读过的是什么呢？他就说了，要尽心尽力尽意，还有什么尽力，要爱天主。那这个就是犹太人他们应该做的，这个是应该是从这个Shema Israel 在申命记里面拿出来的。他们每天他们都要念2次，早上晚上他们要念，以后呢他们要带着这个在他们的手上，在他们的额头上，为了要记得这个的诫命，要全心爱天主，全力爱天主。他还加上后面的，也爱别人如同爱自己。那这个是好像是他之前也听过了耶稣讲的，因为这两个是来自不同的那个旧约里面的，来自不同的地方，所以他可能也听过耶稣讲有关最大的诫命，所以他把这个再说一遍。那耶稣就说了，好，你都知道了，你这样做你就得永生了。但是这个人他还不满意，他继续试探耶稣，谁是我的邻居呢？谁是我的邻人呢？那耶稣就
讲了今天我们所听到的这个比喻。那这个今天的我们所听到的是只有在路加福音里面有的，在其他的福音没有，就是有关那个两善的撒玛利亚人，就是在路加福音里面找到的。那耶稣讲的有三个，有一个人他在路上就遇到遇难，被抢劫，以后被打了半活半死的丢在路边。以后来了三个人，两个人是犹太人，是一个司祭，很勒位人。那他们这些人，他们要上耶路撒冷，所以他们要上耶路撒冷的时候，看到他这个人是半活半死，他们当然从旁边走去。为什么他们要上耶路撒冷？是到圣殿要敬拜天主。如果看到了一个尸体在哪里，要碰到他，他们就不解了。所以他们很理所当然的要避开这样的走过去。那这个他们这样子做的是为了履行，为了执行他们宗教的要求。所以看起来他们做的是对的，他们就是应该这么做的。另外一个是来的撒玛利亚人，那撒玛利亚人他们没有什么要求，说他们要到耶路撒冷不需要说你要怎么样的，要保持洁净了什么这些的概念，他们完全是没有。所以因为这样的，他就很自然的来帮助这样的人。他不但是把他的伤口要用油包扎，他还把他扶他上他的那个可能是骆驼或是什么的，带着他到一个客栈。以后呢，到客栈的告诉人就说，你们要好好的照顾，花费我一定会付清的。所以我从这里就可以看到，一个人他可能是没有什么宗教的背景，不过他的心有这样的怜悯来帮助别人。我在印尼的时候有一个波兰神父，他跟我们讲，他说最好的一个宗教就是一个心里面的宗教，一个新的宗教。那我们就问他，因为他的 表达的那个想法，我们有的时候就觉得有一点 的不太一样。他说新的宗教就是你用心去看待别人，你用心去怜悯别人，这个就是一个宗教。那这样的是会悦乐天主的。所以在今天耶稣也问了这个法学士，你看了这三个人，你觉得是哪一个是这个受害者的邻人呢？他说怜悯他的那个人。那耶稣就跟他讲的什么，你也去照样去做吧。我们用心去关怀别人，用心去怜悯别人，就这样做，我们就会得永生。现在我们一起把我们的祈祷奉献给天主。天主，我们把今天的全部生命奉献给你，请你指导我们的思想和言行，使一切都增加你的光荣，帮助福音的传播。主，愿你以圣宠充满我们的心灵，使我们今天的举止皆以你的旨意为准绳。求你帮助我们全心全灵全意全力效爱你。我们决意把个人今天的一切苦乐成败奉献给你，并愿把世界各地所举行的弥撒呈现给你，为光荣你的生命，并为拯救世人。我们要效法圣母玛利亚及诸圣人圣女的榜样，终身侍奉你。天主，请以你的宠爱沐浴我们的身心，
也求你施恩于我们的父母、家人、亲友，施恩于教会首长、国家领袖及各级政府官员，使他们依照你的旨意为众人服务。全能永生的天主，求你配赐我们圣神的恩宠，求你把分施西恩的安慰者圣神倾注于我们及一切信友的心中，求赐我们敬畏及孝爱之神，阿们。求赐我们聪明及刚毅之神，阿们。求赐我们朝见及明达之神，阿们。求赐我们最高的上智之神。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阿们。请大家祈祷。天主，求你使一切信仰你的人卷起成见，扫除障碍，使基督的信仰在各处蓬勃发展。求你使一切基督徒走向同一步伐，并使尚未蒙受福音的广大人民获得你的真理及生命。我们把一切善信人的意愿和希望交托在你手中，并奉主基督的名为他们祈祷。我们的天父，愿你的名受显扬，愿你的国来临，愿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间，如同在天上。求你今天赏给我们日用的食粮，求你宽恕我们的罪过，如同我们宽恕别人一样，不要让我们陷于诱惑，但救我们免于凶恶。阿们。愿主与你们同在，愿你的心灵同在。愿全能的天主、圣父、神子及圣神降福你们。阿们。我们今天早上的圣道礼仪礼程，你们去传报福音吧。感谢天主。Thank you.